娘真漂亮。哎，他不肯呢，你看，那就只能是他。唱这个，他说他不回来，他说。我把那个拉出来，然后你可能要往这边上去干嘛呢？哪边？那边那个绿色的那个草，那个红色的草那个顶上，我把它拉出来之后你要干嘛？好像是要把这个蛋给它运上去啊，是不是啊？那你单手抓蛋？不对。哦，不对，要我给它吃啊？吃？你只能拉到这种程度吗？对啊，最多就拉到这么多程度了。我看看啊。哦，我能把它抓住。你看我这个可以把它抓住，看到没有？嗯。但是我上去没有用啊。你跳过来呗，然后我把那个蛋给你。我要把这个蛋运走。对对对。要把这个蛋运上去，是不是？这个时候得你过去，好像。我过去，我把蛋抱给你吗？不是。你能踩吗？踩。不行，我可以，我看看我能不能把蛋。跳一下，你不能跳吗？我不能跳，现在变成这个装饰不能跳。看我给你呢，拿吧。你给我，你在逗我是吧？我下来这个就回去了，只能你想办法。可以，那我你再抱一个鸟什么的，站在另外一边。你别说，有可能啊，再抱个鸟。哎呦，这家伙老哥有点重啊！但把它弹起来。哦，我好像，你看后面这个网像不像这边弹起来之后把这个撞锤把它撞烂？你看像不像？嗯，有点像，是吧？我抱了这个鸟之后啥都不让干。哎，奇怪，我肯定是要抓住这玩意儿，我下来它就没了。然后你那个花是干嘛的？得搞清楚啊。是啊，我这个花干嘛的呢？撞它。距离不够，哎，抓住了。哎，你把它抓住，怎么弄的？拉过来，然后再就能下来了，你的任务就完成了。哦，我撞它是吧？把这个壳给它撞了，花甲，来，准备好。好，等一下啊，我先试验一下，我看看怎么能让它撞过去。我把它拉过来，自动会放过去是吧？好，来，行，放。nice， 直接破壳了，我看。归巢了啊，小鸟归巢。哼。他是怎么做到毫发无伤的？奇幻故事嘛，而且他们还毛茸茸的。不管是不是奇幻，还是有点残忍。好吧，要是有机会，我可能要重写这部。